水龙头老旧，今天来换成有自动止水的。先关闭水表开关，再拆除旧水龙头，换上洗衣机专用的有自动止水的水龙头。现在打开水表开关。为了换新水龙头，水表开关也换新了。旧水表开关要转好几圈才能关上。新型水表开关只要转45度就能开或关。旧水表开关只要是自然损坏，都可以请水利公司来免费换新款开关。测试自动止水功能。开水模拟洗衣机接头脱落，因为水管内还有空气，排出空气后很快就能止水了。接上洗衣机接头，完成专用水龙头更换，谢谢观赏。